大家好，我是东明哥。东明哥呢，前几天在抖音上面接了一个外贸的 SEO 业务，关于谷歌这个优化这一块。然后呢，东明哥是怎么去做这个谷歌 SEO 呢？我平时去做 SEO 优化的话，会经常使用到一款工具，就是我们这个屏幕上的工具，中文名称的话叫做这个尖叫青蛙。这个国外的很多大神呢，都是在用这款工具。这款工具具体有什么作用呢？我们今天可以带大家来看一下，看东明哥怎么一步一步去优化这个外贸的一个网站。首先我们点一下这个开始，开始的话就会分析你这个网站，然后这个工具的话就跟那个爬虫一样的，把网站里面所有的结构给它抓取过来。这地方我们可以看到所有的这个一个数据的一个情况。一般我们这里面有很多功能，我们会做 SEO 的话会看哪些东西呢？我们首先会看第一个，看一下首页的这一个具体的信息，以及一个顾客上面输入的标题的一个情况。这地方一般的话会有个建议或者是提示，这地方是建议的话是154个字符，这地方如果超出的话，它这地方有个红色的显示，一般的话会看这个东西。还有一个就是它里面的话，这里面一个页面以及一个里面的一个收录情况，我们可以通过这个工具大概看一下。这样的话就全部收录完了。它这个提示的话是告诉我们免费版本只能看到500条，一般的话对于小网站的话，这个我们肯定是足够的。我一般的话会看这个地方，这个地方一般就是搜索引擎需要收录的一个链接。我们可以看到这里面有很多就是说这种链接，这种链接的话一般都是搜索引擎可以收录可以抓取的。如果我们这个地方数字如果全部出来的话，然后 set 查一下，如果收录跟这个里面这个 HTML 这个地方数字是相接近的，说明你这个网站的收录的情况还是不错的。我们首先要检查这个网站的 TTK， 这是第一个部分。我们可以看一下这里面有没有包含咱们，因为这个网站是 To B 一个行业，我们可以看一下这里面有没有 To B 行业的相关的关键词，以及描述这一块有没有准确的加入一些长尾词，这是第一步。第二步呢，我会看一下这个里面的话，每个页面它这个标题是不是都给它起上了，就是 TTK 这一部分 Title 这一部分，我们看有没有给它起上，其实没有起上的话，我们会把这些页面重点给它记录下来，然后给它重新把关键词给它布局上去。以及这里面每个 title 的话有没有这个布局这个关键词，如果没有的话，我们后期可以把这个里面就是说根据这个竞争的词我们可以放进去。这是第二部分第三部分就看里面页面有没有把描述给它写上，因为这个描述属于谷歌里面的元素，这里面还是比较重要的。如果元素没写的话，它这个谷歌搜索它基本上会匹配两个地方，第一个的话是标题这一块，第二是描述。所以这两个地方的话是一定要去用心去做的，就是把市场一些搜索热门的词，根据您的这个产品给它结合在一起，这个地方是一定要去写的醒目一点，里面尽量放一些这个长尾词在里面。这个 keywords 这一般的话，现在有很多做 SEO 的去不写这个 keywords 这一块，这个也没关系的，我们大概看一下就可以了。其次就是 HE 标签，因为 HE 标签的话，谷歌近几年对它的重视程度，甚至比 title 还要那个重视，就是比标题还要重视。所以这一块呢，我看这个网站上面都没有设置。后期我做优化的时候，可能把这个 HE 标签这一块都给它填满。然后还有 HR 这一块 ，HR 的话一般是用于列表，这个 HE 一般用在哪呢？一般每个页面除了首页，它都是要有一个 HE 的一个标签。HE 标签的话，它里面就是标题的一个标签，比如里面一个产品页它的标题的话，一般我们用 HE 标签就 OK 了。包括下面推荐的一些产品或者是新闻列表，我们用 HR 标签。这个标签的话都是有谷歌都是有官方建议的。我看这个站的话没有设置，可能我后面修改代码的话，可能去把这个给它完善一下，以及这个 HR 的标签。还有一个就是图片描述，因为图片描述这个 ALT 这个属性的话也是特别重要。咱们可以看一下这个图片，点一下的话，我们可以看到，哪些这个页面的话和 URL 是连接的用过这个图片，我们可以看到，你点一下，我们看到这地方 links 就可以看到哪些链接的话引用了这个图片，并且
然后告诉我们这地方有没有这个 LT 这个图片的一个描述，如果没有的话，我们可以把这个都给它加上去，这对 SEO 的优化也是非常有帮助的这里面通过这个软件的话，我们可以看到这个网站里面有很多不足的地方，这就是我们后期需要优化的一个工作，这都是最基本的一个工作吧，就咱们可以通过这个工具可以大概的了解一下。这地方的话我看了一下，是它一共的话 HTML 的话应该是251个，如果咱们的收入在200到251之间的话，说明这个收入量做的还是不错的今天给大家就是带来这款工具，主要就是看站内优化分析的一个工具，就是国外的大神，包括我们做外贸的话，这个站内的一个分析必备的一个工具吧，希望能给大家带来帮助，谢谢。